我们又回家了，大姨夫，嘿嘿，我大姨呢？我大姨没来呀？没啥事儿，去这块溜达。给我大姨也接来，给我大姨也接来。那啥，这俩。爸爸我们今天回来了，回来给爸爸看看牛。我给大鹏那取。那个效果好使啊。这个。咱家现在一共几个牛反复性高烧？啥呢？那老鼻子了，那真扎老鼻子了。真扎老鼻子了，没好使。一会儿找一个我们当地有名的兽医，然后来给爸爸这牛看一看。这牛咳嗽，反复性高烧，不好。我面前的这个小牛，昨天晚上高烧，今儿早上哼哼，喘气都出了。这咳嗽的也多，好吧？吃草正常。吃草正常，就我给兽医打电话，人说是肺病，就是反复性高烧不退烧，然后咳嗽，咳嗽，肺病。等他一会儿来，我给他打电话问问他到哪儿了。看着没？来的时候再咋溜光锃亮的，这种一酸就完蛋了，一个个都身上翘埋的。那牛没出息吧？出息啥？今天咋真出息？没出息，那老高烧，咳嗽的。今天回妈妈家了，然后大姨夫在我们家，我爸爸去买了好多的菜。现在大姨夫、四姨夫还有大舅都来我们家团聚了。我带你们看看我的娘家团啊！看看我的娘家团。大姨夫，这个是舅妈，还有我四姨。Hello， 四姨。四姨夫，还有我大舅、我爸爸，都在喝酒吃饭。今天团聚了。我有半年多的时间没有见过我大姨啊，我的舅舅，还有我的四姨他们了，好久了。结了婚就不能随时随地的见了，小的时候总能见得到，但是现在只能是凑机会，说不定哪一次赶巧了，然后就能看见，一会儿跟他们聊聊天说话。然后那个兽医大哥还没有来呢，兽医大哥在别人家在忙，然后大概得12点多钟吧，快1点的时候他才能到这边，然后到时候给爸爸看牛。我们先吃饭，吃好了饭，然后他们估计也就到了。兽医大哥来了，哎呀，来啊！你吃没吃啊？我吃完饭了，吃完饭。你们进屋吃点饭呗，哥。啊？吃点饭完事那啥的，吃点饭呗。我吃完了，这我妈这实在是那啥了，太忙了，你这。新抓的小牛吗？啊，回来多少天了？回来到家半个月了吧？16天了。他这个就是咳嗽。有没有喘的？喘，现在就他俩喘，他喘。那全吃少啥全正常。啊，吃喝啥都正常。吃喝都正常，就是高烧。多少度？反反复复，有的那个43度。43度啊，41、2度都是长跑趟。41度3吧？是，他说是，我这眼睛看不着。你说的是41度3。43度说是，他说是这个我没扎针这个。这是我们当地有名的兽医大哥，然后我一般用什么药啊，直接也是在大哥这里边拿。然后这不是爸爸家有几个牛反复性老是高烧，41度、41度3、42度、41度6的。然后这不是找大哥来看一眼。现在看我们家的牛哪一个高烧，哪一个咳嗽，然后看一下，然后好做诊断。他原来我昨天今早我没扎这个啊。这牛是也扎坏针了。啊，扎坏针了，眼睛都有点起血光了。这个大群儿，你可以给它上点药。
上点就是拌的药呗。对，拌料喂的药。然后你要是想这个，尽快的让它康复呢，你就用点那个长效的那个进口针。如果是你要是说感觉那个要是造价高呢，你就是用点小药打上，然后个别的严重的，就用那种长效药。现在目前瞅着还不至于挂地瘤。嗯。你这个这得大圈控制啊！你要是说这都扎针或者是都那个挂地瘤，那得钱了。对，那得钱了啊，那你必须得大圈控制它。啊，大圈控制呢，就是说你上药以后，它也不是说100%，就是你通过上药全过来，但是它会降低你这个牛的这个发病率。比如说现在发病30头或者20头，就是咱说这个意思啊。你上药以后，它会有多少的这个康复的这个几率，然后个别的不好的，然后你再用药。我用药的是那什么玩意儿了？扎一针药。啊，你看这玩意儿就这样的，看着。对。就咳着。对，如果是像这种有的，它就是通过你拌料喂药，它就过来了。对，就跟人是感冒，有的吃点口服药不需要打地瘤，有的他得需要打个小针，有的还需要挂地瘤，它不一样。饮料，你得有10个吧。10头是吧？我给你拿药是，就是你打着不伤牛的，它不耽误长的那种。这不能成为浆呗。对，不将牛。嗯。它3只不行哦。多余没有用啊。完了你造价不还好，造价不还高？你5块钱能打了，你非得打7块5，对，你不多花钱吗？我爸就认为说我多打一针，他可能效果来的就快了。不是加量，你加量以后吧，药量大了以后，这个牛它会有负担。是药3分毒，你量大了以后它承受不了，知道吧？现在这目前属于是烂肺病的前期哥。那现在这就是持续高烧就容易肺粘连呗。他俩那什么一面一针呢？对，他持续高烧以后，他这个炎症，他肺部这个炎症越来越大，他这有渗出液，包括有的是这个烂肺，有的肺子就烂了。然后有的是粘肺子跟胸，它产生炎症以后，它不得发烧吗？肺粘连了呗。它就跟这个腔子就粘上了，肺子跟腔子它俩粘上，本身它俩不应该粘上。粘上就完了。对，粘上了嘛，它就是你就打好了，它也不爱长那种的。然后你扎他俩就行。他俩一面一针吗？对。这个扎几支？这个。我你那什么玩意儿秋，你那药告我你拿多少袋？人都给让直接都给安排好，都给。到店员，然后你到那取。走了，小妹儿。行，没事。辛苦了哥。完你把那位置给我发过来，完一会儿我去上嫂子在店呢，还是咋的？在店呢，我一会儿给你。行，完你那个啥的，完我直接上嫂子那取药去。对，好。刚陪着我爸爸去把这个药拿回来，完事我们再甭走一箱子。下雨了，下雨了。你走2步都过来。这玩意儿明儿浇点油上给它，来回开啥的费劲行。药没感应着。完事妈那啥的，那药也留了，完事那个面的药也都取了。完事你今天晚上先喂着，你先扎3天，看好不好使，要不好使赶紧就找兽医换药啊。行，完事有啥事你再给我打电话吧啊，我走了。你慢点开，咱俩。行，别上火啊。没事儿。行，别上火。这2天嘴都破了。没事。快去吧，回去吧，回去那啥的，把那蒲公英水再煮一煮，完给牛喝。行。拜拜。拜拜。